今天来上2只巨无霸大爆头啊！这一只2斤多，来上一个啊！哇，滚烫大爆头太大了，来上一个。哇塞！哇，我吃了IN9久没有吃过这么大的夜明珠啊！哎呦，好大好大的夜明珠啊！继续看看有没有沫啊！这个没有沫，哇，太完美了！来上一颗夜明珠，提溜滑，没熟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